我刚刚忘记开录音，所以直接略过一集。刚刚忘记开录音的我，各位，怎样？顺便跟柯仔跟年仔讲一下，我刚刚根本就没有开录音。啊？我刚刚忘记开录音了，所以跳过一集。鱼仔，所以你的皮肤是从培养花园拿的哦？没有，是培养花园。我购买绿豆种子的时候，刚刚好他说要用这个皮肤才可以买，所以他就给我换成绿豆人了。你懂了吗？所以现在是免费的。现在算免费，但好像绝版了吧？柯仔绝版了吗？只有在培养花园购买绿豆种子的时候才可以用。不行，柯仔太强了，柯仔拿狙击呀，不公平啊！2v2，等一下我要跟我的粉丝一对。等我一下，我先挂机一下，因为我要回一下消息，我先挂掉。OK。那元仔暂时挂机，先不要打他，先暂停。猫猫怎么？现在都是猫猫听不到。猫猫不见了。先不要打我，说好不要打呢。因为猫猫也打。猫猫断线了。对嘛，我那时候就说猫猫断线了嘛，你在那边。所以现在是1v1吗？我在等你们两个啊。现在1v1耶。没有啦，还没1v1啊，要等啊。元仔断线了，你知道吗？我知道，我在等。他现在断线回不来啊。没有要打。你是不是忘记断线回不来了？我来了，刚刚就回消息。问题是你直接断线你登不回来那你要不要先跟我的粉丝打一场？我们快速解决战斗。麦挠。好啊，你说的啊，快速解决。然后我们等一下就玩捉迷藏好了。好啊。捉迷藏就等我一下。柯仔当鬼呢？当鬼，然后我跟元仔当人，怎么样？然后然后我们开局会有10秒的躲藏时间 ，OK 吗？要用无限时间。已经用了，快点过来。猫猫你们过来，快点。猫猫也要玩没办法。要不要把猫猫现在等我一下啊。好，那我等元仔。柯仔你当鬼。可是猫猫也在啊。妈妈刚是我妈跟妹妹什么？妹妹有手机。柯仔你过去紫色区域，快点，我们冲。我直接开始了。等我一下，我还没有开始。没事，有时间躲。我要在那边吃，问题网络比较好。等一下，柯仔你可以拿狙击，然后我们不能攻击就对了。好香哦！柯仔我观众嘞？观众没有进来，我们没有。来，那个叫什么？元仔，我们这一局是捉迷藏，我们要躲起来。然后你可以自己选武器，然后找。妈妈有买手机壳给我，然后妈妈待会会拿过来。我嘞？元仔，我跟你讲件事情，就是我们开局有10秒可以躲藏，然后柯仔会拿狙击枪或者其他枪，只要被他发现，我们就要被他杀，懂吗？就不能用武器打他就对了，但是可以用武器来。不是说睡觉不要那个暴露点位。秒到了，我要来的抓了。好嘞。你一定抓不到。不能躲在一起哦，不要躲在一起，建议不要躲在一起。为什么我看到什么声音？我们在录制影片呢。而且我才发现，我们刚刚打的时间根本就连2分钟还不到。有个拿着喷火枪的人，为什么？躲猫猫大赛。Pony。我们这边在拍影
影片，能不能小声一点点？刚刚是谁在讲那个什么躲猫猫什么的？最危险的地方就是最安全的地方。是哦，这里会有2个喷火枪，很怪。下来。老会有一个喷火枪在这里。什么？你怎么看见有人拿喷火枪的？你眼力挺好的。不是有一个喷火枪，它凭空出现。你是不是有看到火的感觉？有。重点是你跑去哪了，根本看不见啊。谁红温了？谁刚刚红温了？8个压度 ，OK， 不能再移动位置了，不然这样对柯仔不公平。我要躲在一个很明显的位置，然后切掉吧。那你就要保杀了。OK， 颜值要躲起来。不能逃跑哦。被找到就要被击中。喂，不能跑啊！颜仔出来。我就在你的下边。哎呦 ，OK， 柯仔。不是那边，不是，柯仔你看错了，小声可以吗？可以。这次换你们2个当鬼，要不要啊？好啊，我想看看柯仔有多难搞。你呀，拿错了。我要去攻击了，一定要拿狙击哦。你还没10秒啊，等一下。对，技能打7、6、8、7，你。其实我根本就不会数。走吧，学好了，走。怎么自己冰冻自己啊？出来，寻找柯仔，追猎者开始时间，可以了吗，柯仔？可以。OK， 柯仔，我觉得柯仔应该躲到我刚刚躲的那个地方了。我看到柯仔了。怎么可能？等我一下。这叫激将法，我不懂。你们怎么都没声音了？等我一下，因为我要弄东西。柯仔，柯仔，你说个声音行不行？我的意思是，柯仔，你能不能说句话啊？我很担心我网络断线，所以才听不到你们讲话。哦，好，我提示你们一下。看到柯仔了。看到，柯仔。哦，那你知道，柯仔你不用跑，我看到你了。狙击啦！柯仔看到你了，看到你了。攻击！你也是到你了，你也是到你了。说好不能跑的呢。柯仔打到你了，柯仔，我接中你。柯仔是不是开4秒啊？没有好吗？确定。OK， 换我来当。OK， 然后我们不能打柯仔哦，绝对不能打柯仔哦。想死了。等一下啊！我会被你中了。最安全。怎么办？为什么有人在乱射扶手啊？这谁都嘛知道是我吧？各位观众，帮我按个赞，可不可以？等一下，我怎么会有子弹上膛的声音？给我在那里乱射。柯仔已被锁定。看见了。我等下就拿卡塔纳出来。看见了。啊！不准用卡塔纳。OK， 换我们2个追柯仔了，在影片时，我们躲猫猫整个拍1部片了。这部到底要算特别片还是算普通片？特别啊，因为是躲猫猫。问题是前面我没有打正常片呢。好奇就是好奇片呢。不对哦，忘记我们是鬼了。先数10秒，10、9、8、7、6、5、4、3、2、1，开始吧。OK， 尽情嘲讽。我看到柯仔了。
绿色的仙人掌就是柯仔。对，你们2个在找我嘞。跟柯仔一样是绿色的。我要跑了。哎，不能跑，不能跑，不能跑，绝对不能跑。好，我不跑。还有人。寻找一下柯仔哦，看到他了，就是你对不对？绿色的仙人掌。Oh my god！ 你还乱射飞镖 ！Oh my！ 哎，射到，你知道吗？代表你就在这座山里面。我也觉得。看到柯仔了，是假的。假柯仔。哎，这边竟然有虚空哎！竟然有虚空哎！真假？我都不知道，说不定柯仔在山上面。我找找空的，柯仔在哪？我怎么看不见你们俩？我看不见你们了。说好的无限时间让我拍片时间有限，然后等下就要中断再拍第2场。哎，时间来不及的话，我要把这一集中断，然后再拍第2集哦。对啊。我每次看到仙人掌都会想说看到柯仔，因为柯仔太绿了。柯仔，你到底躲哪？起码给点提示吧。我躲在某一座山。山里哦，那我已经知道你在哪了。蓝色屋子的后面，一个蓝色屋子的后面。蓝色屋子呢？哎，我们不能传送回去，很麻烦哎。主持人。可是我在仙人掌那边的时候，你不是说我很靠近你了吗？对啊。靠近了。我看到我吗？蓝色房子在哪里呀？蓝色房子我有找到。我拿狙击枪。看到了，开玩笑的。应该是那一栋。我怀疑好像是，我怀疑柯仔好像是在这边呢。他说在山里嘛，所以就在后面那一栋嘛。哎，可是为什么？柯仔不能跑，柯仔不能跑。交给我。柯仔每次都射到你。那柯仔。换柯仔当鬼。延迟哎。反正我们原本就是鬼。柯仔是鬼了。没错。柯仔，你完蛋了！哎，还没开始，你还没数10秒。先生，你有数10秒吗？有啊。真假？而且为什么你漏头？因为我想，因为我想拿狙击。话说不是不能逃，为什么？那个不是的，是的。你说好不能逃好，我不跑。你也出来吧。好吧，我先射一枪。Nice。啊，不对啊，我队友死了，我在 nice 吗？不是啊，柯仔开外挂了吧？没有，他没有。因为你那个狙击怪怪的。还没数10秒，哎，不对啊，我们是鬼啊！我在数什么秒？我还没好，你要数10秒啊！对啊，10、9、8、7、6、5、4、3、2、1，冰冻手榴弹，兵来！柯仔给提示。还没啦，要刚开始，要我们实在找不到才能开提示。好了吗 ？OK， 好了。我感觉有点乱。实在找不到才能给提示哦。稍微乱射几枪。
哎，明天能继续拍片吗？哎，